仙人，您真的放弃我们了吗？对不起。其实这些年发生了很多事。自从关将军殒命，主公和张将军执意为关将军报仇。这场战打了8个月，死伤无数。最后我们丢了一座城，主公也重病不起。我那些父老乡亲也有大半折损在这场仗里。战后我们休养生息，多谢仙人您之前给我们的食物，想着支撑几年总不是问题。谁想到遇到了灾年，那场雪啊，足足下了半年。仙人，你知道吗？小弟死了，他为了安抚吃不饱饭的流民，深深被踩踏而死。小彩霞，我看着长大的妹妹也因为积劳成疾累死了。他们都死了。当年，小弟开心的在奶茶里游泳，还有大家一起做饭，其乐融融。怎么如今成了这个样子？仙人，当初村子里有人去世时，您给我们挖了一个大坑。好了，你们可以把村民安葬了。多谢仙人，只是这坑也太大了。不客气，顺手把你们村未来的坟坑都刨了，整个村子埋进去都够。您啊，还真是有先见之明。如今村子变成了这样，我当初的戏言居然成真了。仙人，我们不是有天道相助吗？可是我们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为什么会被抛弃？为什么苍天要这样薄待于我？因为历史是这样，就算之前你们赢了本不该赢的战役，历史也一定会强行修正，蜀国一定会兵败，就好像你也一定会壮志未酬身先死。仙人，你看我真是年纪大了，话越来越多。如果您还能听到我的祈祷，请您保佑蜀国可以赢了1个月后的上方谷之战。如果您还是舍弃我们，我也定要赢。